不粘锅也会导致流感症状。台湾近日就出现这样一名蹊跷的患者，症状与流感类似，但多项病毒检测均为阴性。每次更换完锅子后，症状即刻缓解，疑似确诊为台湾首例铁氟龙流感。据岛内中时新闻网15号报道，台胸腔科医师苏一峰13号分享了一例奇怪病例：50岁的女性气喘患者在门诊就诊，本来一切都很稳定，突然间气喘发作，胸闷、咳嗽等躯体不适症状相当明显，光检查发现轻微浸润肺炎。然而对其进行流感、新冠病毒、霉浆菌等微生物的检查，结果全部为阴性。一时之间，医生也陷入困惑中。随后，医生结合美国去年爆出的铁氟龙流感事件，再加上对患者询问病史，才发现每次该患者使用完不粘锅后就会出现对应症状，但更换了锅子后，不舒服会立即消失。医生因此判断，这可能是台湾出现的首例铁氟龙流感。可能很多人不了解何为铁氟龙，铁氟龙大名叫做聚四氟乙烯，又被称为塑料王，是一种耐高温、耐腐蚀性的高分子聚合物。由于其具有的上述特性，被一些商家用在了不粘锅上面。使用了铁氟龙的不粘锅，在烹饪时，即便使用较少的油，食物也轻易不会附着在上面，锅具也比较容易清洗。不过凡事都有两面性，这种材料有优点，自然也有缺陷。早期铁氟龙不粘锅在生产过程中会使用全氟辛酸，全氟辛酸被加热到327时溶出的几率会大大增加，进入到人体后可能会影响肝脏以及内分泌系统。此外，人体吸入全氟辛酸后也可能引起肺部伤害，产生类流感症状。全氟辛酸目前被国际癌症研究机构列为第2 B 类可能致癌物质。虽说有分析称该物质在动物实验中发现的致癌性证据尚不充分，且对人体致癌性的证据有限，但毕竟这种材料存在安全风险，国际社会已经陆续禁止使用该类材料制作不粘锅。看到这里，可能有些人就已经明白了，所谓的铁氟龙流感并不是真正意义上的流感，而是铁氟龙不粘锅释放的有害物质让身体出现了类似流感的反应，诸如胸闷、咳嗽等。据了解，美国去年曾创下铁氟龙流感23年来的新高。据美国毒物中心统计，美国去年累计接受了265例罕见的聚合物烟尘热病例，症状主要为发热、上呼吸道刺激、畏寒等。由于这数百名患者均是在使用含有铁氟龙的不粘锅后出现症状，因此被称为铁氟龙流感。就在台胸腔科医师苏一峰曝光该蹊跷病例不久，台当局疾管署的副负责人罗义军也向岛内各界进行了科普。一般来说，传染病会具备3个条件：病原体、传染途径以及产生与传染有关的症状。因此，他表示，铁氟龙流感虽然被称之为流感，但不是由病毒或者细菌传染而造成的感冒疾病，而是因过敏引起的呼吸道疾病，不会出现人传人现象。简而言之，铁氟龙流感不是罕见的感冒，无需恐慌。岛内毒物专家严宗海建议大家在使用铁氟龙不粘锅时，应该避免以下行为：在无油无水的状态下高温空烧锅，用金属铲子翻炒食物，烹饪带硬骨头或带硬壳的食物，长时间高温烹煮，使用后用钢丝球刷锅等，减少因为因刮伤、磨损、异常高温等破坏涂层的行为。最关键的是，一旦发现不粘锅的锅面出现刮伤或损伤，应该及时更换，避免摄入有害物质而影响到身体健康。